大家好，欢迎收看大宇判惊奇。智能手机现在是我们生活中的必需品，哪个成年人手里要是没有手机，那真的成了人群中的异类。而智能手机的功能也越来越丰富啊，原来能听个歌、拍个照就不错，再发展有了 GPS 功能和各种 App。可人们还不满足，现在的最新趋势是 AI。这种跟风赶潮流的事，中共国往往是只要能山寨啊，就绝不缺席。华为公司作为中共大力扶植的科技企业，更是大陆这个领域的弄潮儿。不过现在手机行业竞争也激烈，大陆也一样，你会山寨，我也会山寨。你叫杰克琼斯，我叫杰克琼斯；你叫雪碧，我叫雷碧啊；你叫阿迪达斯，我叫道迪达斯。消费者拼的就是眼不眼亮，走不走心。手机也是品牌繁多，华为只是大陆春风楼里面众多野鸡品牌中的一个头牌而已。别看它牌子大，在国际上闹得欢，本质也就是个山寨工厂。但我没想到的是啊，大陆手机行业卖手机卷到了惊人的地步，华为这个头牌也要站出来吆喝吆喝新开发的独门绝活。大家知道啊，华为新近推出的 P70 手机啊，最近改了个名字叫 Pure 70，结果呢，刚改名字就新闻不断。先是他们大搞营销，吸引消费者在华为门店排队购买。结果呢，手机拿到手之后，很多人被这款手机的独门绝活啊给惊到了。我说了，你也会吓到，就叫一键脱衣。这是华为结合最新的 AI 趋势在手机里搞出来的名堂，被众多人质疑。华为把这脱衣特效啊当成卖点，也遭到了很多消费者不讲武德的无情差评。倒不是华为好像表面上有意要把它当成卖点，但是呢，它在手机功能里就是有这样的东西，所以就遭到了人们的质疑。那整个华为 P70 系列手机都有这个一键脱衣功能，藏在它的 AI 修图功能里面。那有网友给大家做示范，随便在网上找了一位穿着正常的女性模特，然后在华为 P70 系列的 AI 修图功能里面点选移除不想要的障碍物这个功能。接着呢，就用手指去戳画面上你认为需要移除的地方。那这位网友呢，就把手指啊去戳这图上女模特的前胸，然后只要是点击一下开始消除这个按钮，就会看到女模特胸前的衣服不见了。到底 AI 把女模特怎么了啊？也不知道这瞬间发生了什么，反正女模特的前胸一下子变得暴露了。这个功能是哪个缺德的手机用户发现的呢？还是哪个参与开发的华为员工故意放风，为了引起关注呢？这个追溯工作呢不是重点，关键是这华为 P70 系列手机竟然把 AI 修图中的移除功能做到了这个细节里面。如果没有设计阶段的人工介入， AI 是绝有可能想到把人的胸前衣服移除之后应该显示的东西是什么。所以呢，你说华为是故意的呢，还是故意的呢，亦或是有意的呢？不管怎么说，华为在收到反馈之后，已经大方承认这个相关的 AI 功能就是自己开发的啊。所以呢，我说嘛，卖手机居然卷到了这种不讲武德的程度，真的是还有王法吗？还有法律吗？还有王法吗？还有法律吗？他说是自己开发的，那这一点呢，其实都存在质疑。那么超多的大陆网民呢都在议论，华为 P70 手机变成色狼专用，一键脱衣盖过所有其他功能，一时间风头特劲，一机在手，图片任你脱啊！不知多少良家男男女女要因此遭殃。就像有网友说的那样，这功能很容易让不怀好意的人拿去大量消除女性的上衣，拿到不法网站啊去牟利。早前有缺德的人呢，会拿演艺明星的照片开涮，P成很不堪的样子，给明星们啊带去尴尬。而华为这款手机的脱衣功能，让每个人都可以随时随地给别人脱衣服，美其名曰移除障碍物，这风评能好吗？所以在大陆网上啊就引起热烈讨论，华为手机一键脱衣，华为手机专卖色狼啊，都快成顺口溜了。咱们屏幕前的各位朋友啊，我相信您可是有素质的，不要我说完之后啊，反而你们有的人去买这款脱衣手机，那我虽然不能把你们怎么样，但是呢，我说个警示名言，您就懂了啊。无论华为山寨手机如何的花哨，这东西买回家，你就等于把中共公安带回家，1对1对你进行监视监听。
当然了，现在这功能也未必好用了。那华为公司啊，看到这个舆论整个跑偏了，事实跟理想不符啊，原先的设计安排404，现实中华为最后一条遮羞的裤衩都快变得通透啊，当然就很着急了。那华为客服啊，赶紧出来辩解，说是自己的 AI 大模型有漏洞，然后呢会进行后续的优化，这是功能上的 bug 啊，他们说的。那根据目前的一些用户反馈啊，华为似乎是修复了这个漏洞啊，一键脱衣的绝技好像是被消失了。但关键问题是，华为将这么精准的脱衣功能说成是 bug 啊，这样高级的 bug， 莫非是华为的 AI 模型已经有了自我意识，不需要工程师去训练啊，自己就能设计开发出完美的脱衣模式吗？那这 AI 的情志真的要检查一下，人类色狼已经够多了，不需要 AI 色狼助攻。这件事啊，让中共旗下的组织行为重新给人们加深了一次印象，就是什么新科技，无论你是生物科技、信息通信、计算机网络、AI 等等啊，到中共国这里都可能变成黑科技。那最近几年，什么 AI 换脸呢？就包括这个 AI 脱衣，都是备受争议的。而华为最近闹的这个风波，那实际上呢，技术本身已经不新鲜了。早在2019年，就有一款叫做 Deep Nude 的应用软体，能给任何人脱衣，好多明星遭殃啊，所以谴责声不少。而中共扶植的华为公司出品的手机里，竟然就出现了这一键脱衣的神器啊！怎么又是华为又是中共呢？我觉得这也是个重要的关注点。但不管怎么说，很多中国网友啊，情志还是恰当的，不会把这种功能当好的吹。虽然也有个别一些人在那里调侃啊，说没这个一键脱衣功能就不买那个手机了，但毕竟啊，不可能登上主流观点的台面。但这种声音呢，也恰恰让人更加质疑华为出现这种名堂的背后原因。而围绕 AI 本身，现在争议也蛮多的，像我刚才提到的 AI 换脸是又一个争议领域啊，这不仅会造成政治人物的一些虚假画面出现，变成害人不浅的假新闻，也可以被用来给任何人，包括明星进行恶作剧。因此出现的受害人新闻呢，近年也有不少。此外啊，直接利用 AI 制图现在也很普及，中国大陆也一样，好多广告图片都带着满满的 AI 味啊，比如什么中共央视今年这个龙年新年晚会的龙晨晨的形象，就被严重质疑是 AI 制图，每个龙爪上的指头数量都不一样。那我们以上提到的所有 AI 功能都可以统称为生成式 AI。那近来也有传言说，苹果手机也想把生成式 AI 引入 iPhone 手机中，但障碍就在于伦理和法律，正常国家都会考虑这些，不可能让 AI 胡来。所以 iPhone 手机现在想加入生成式 AI 都要经受严格的监管，不是想干什么就干什么。而中共的华为不仅山寨了既有的 AI 技术引入到新发布的手机中，还立即引发了一键脱衣这种风波。两相对比，两者的重大区别在哪里？我想各位心里都有答案。你也可以把您的思考写在留言区。好，节目到这儿呢，我们分享一款产品是德国的 Dermaroller 玻尿酸面膜，源自欧洲的名牌产品，很多懂化妆的朋友都知道这个面膜，在中国大陆不少明星都在用，很多人推荐，欧洲、中国都卖得很火，因为它保湿效果非常好而这是美容的关键之一，就保湿，而且呢又是高品质玻尿酸打造，很多朋友晚上敷完之后，早晨起来脸上还是润润的，我试过也真的是这样，它还能帮助简单细纹，紧致肌肤，材质是蚕丝棉，软软的，非常舒服。在蓝莓优品网站上 Dermaroller 玻尿酸面膜的优惠很多，现在您就可以点击节目下方的链接，将面膜产品选入购物车之后，再输入优惠码 DAYU 就能得到大额优惠，按3盒1组购买，平均每盒呢只要大约53美元，价格比好多购物网站都实惠。而且蓝莓呢这边是德国厂家直接发货的正品，您在美国、加拿大、香港、台湾购买，只要满70美元都能免费邮寄。好，那节目最后的部分呢，我再跟大家分享一则今天看到的传闻真的是传闻，因为没有任何第二个消息佐证，相比目前大家对时局的理解呢，也有点夸张，所以呢跟大家分享，但我并不能背书这个消息的真实性，只是供参考。不过这个消息里面呢提到的一些腐败情况，应该还是比较可信，只是人物的下场我是保留态度的那消息说中共习近平当局准备把江泽民定性成中国最大的腐败头子抛出，说江泽民家族腐败严重，
江泽民家产在美国储蓄高达5000亿美元，折合人民币是35000亿。江泽民的孙子江志成掌管着的财富，使他成为世界上第1大富豪。马斯克等美国科技富豪只算是世界上的第2富豪，排名靠前的财产加起来也比江泽民的孙子少。那江泽民家庭在美国的财产呢，能养活中国下岗工人1亿多人，达到100年之久。而习近平当局为了逮捕江泽民的孙子，实施了诱捕，中共答应给他爷爷江蛤蟆高规格的追悼会，并允许此前已被控制的江泽民的儿子江民恒参加，这才让江泽民的孙子江志成放心的回国来参加追悼会。那在追悼会后的第7天，中共下令将江志成依法逮捕，送进监狱，还说呀，什么以前多次让他回国来配合有关部门的检查，江志成都拒绝了，那这一次属于自投罗网。那至此江民恒、江志成全部逮捕，目前关押在北京昌平区来广营总政看守所。而江家在美国的全部赃款则被冻结，他们的另一个罪名是参与了军中将领策划的反习政变，涉及军方，所以对他们的案子现在是军方在操办。其实呢，这个传闻呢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的哈。但是呢，他刚才提到的就讲到之前中共当局就要求江志成回国要检查他。其实呢，这已经是打草惊蛇了，跟现实状况呢，我觉得是差距是比较大。所以说，我觉得这个传闻呢也是不太可信，也在于这一点哈。而且呢，其中说到，习近平冻结了江家全部财产，也抓了江民恒和江志成，还指称他们参与军方的反习政变，案子由军方审理这一系列事件结局呢也都过于完美和安静。首先呢，习近平有没有这个魄力第二，这2个江蛤蟆的子孙参加反习军方政变，传闻中呢也没有给出任何理由，说法过于简单，甚至有点牵强。所以呢，我目前不会讲这个消息真假与否。不过其中提到的江家坐拥天价赃款，习近平打算抛出江泽民，搞一次党内路线斗争，拯救自己，这我觉得呢倒是比较贴近现实。其实何止江家呀，中共的腐败官员有多少人别说抓了，都该判死刑，但都没有判。抓捕包括江家在内的祸国殃民的党国分子当然是需要的，是伸张正义的必然。包括土共现任的总书记习近平，他也会有他的报应。只是呢，这种事我觉得可能共党本身不会真正公正的去判决，顶多是权斗的派系倾轧。只有共党倒台之后，才能对所有邪恶的共党分子有一个真正公正的历史审判。好，我们今天的节目呢就到这里，欢迎您订阅传播这个新频道大禹拍案惊奇。我们的爆料信箱是大禹到力 @proton.me。如果有的观众想捐款赞助我们，那么相关信息呢我也放在留言区置顶。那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